们每个人啊，都是大自然的一部分，都没有办法成为一个独立的个体。我们经历过很多事情，大自然永远是我们最后的归属。我们生活在这样的一个世界里，是一个地球村，或者是说一个缤纷的世界。每一个东西的生存都与我们相关，也与它们相关。我们能跟这个大自然融在一起，才是我们的生存之道。2023年6月7号，我们今天来到小滦河湿地公园西林龟保护区，然后今天也到了西林龟的繁育中心。非常感慨，我感觉我的一生啊，都是围绕着大山、大河、森林，这是我永远眷顾的地方。刚才我跟大家们还开玩笑，我可能死都愿意死在这种地方，特别的开心。看到这些珍稀的鱼种被保护起来，也感到特别的兴奋和欣慰。西林龟这种鱼啊，是中国顶级的陆风型的龟壳的原生鱼，常年生活在10度以下的水温，它们的繁育和生长速度都非常的慢。之前呢，被破坏的、被捕捞的非常的严重，现在呢重视起来了，然后呢又重新繁育、放生、放养。就是从这条河里头引来的流水，对，它水就是从这儿来的，是吧？天然的，就是上面，就从上面来的。对，这河就这么大了。这河分两股，这股是我们引进的啊，引进那个从地下走管道啊过来的。这些鱼呢，几乎就是中国的精灵，溪流精灵，非常非常珍惜。中国几乎没有什么太多的原生的鲑鱼科，这是唯一的，而且是海外没有的鱼种。其实感觉野生动物啊，和我们自己好像没什么关系，但是当你看到这些地球的精灵的时候，我们觉得可能跟我们关系非常大。这地球上可能每天死一只鸟，死一个蚂蚁，死一条鱼，貌似与我们无关，但实际上可能有很大的关系。做饭。哎呀，我2013年创业，之前呢在运动户外这样的公司啊做了10几年。13年呢，突然有了个想法，看看能不能自己做点什么事儿，把这个世界想得很美好。可是忽然，这世界发生了一些变化。当然，这变化呢也不是针对我自己，这变化呢针对很多人，针
针对整个世界的。然后呢，在这期间啊，我主要是自己想了一个问题：我这一生到底热爱什么？到底喜欢什么？这是我最想要问自己的问题和最想要得到的答案。一点一点的，用了6个月的时间，我终于想清楚我是谁了，未来我想干什么。我就是一个为大自然而生的人，就热爱户外。所以呢，在我们最惨烈的时候，我们依然坚持着赞助濒危野生动物保护站，包括小滦河湿地公园的西林龟的保护区。这是我最想要做的事儿。在这出了食草动物的中华林蛙，国家2级保护动物，俗称哈士马，多可爱！国家2级保护动物，大家看到这个千万不要去抓它。这是我人生第一次到达内蒙古高原，到达坝上草原，让我非常的感慨。这景色的优美，美到让我有点窒息。我感觉整个这一片湿地呢，保护了几百种的国家2级保护植物，几十种的国家2级保护动物包括这里最著名的那就是西林龟和梭羽鹤这2种动物。我们这次来呢，主要是针对西林龟的保护来做一些工作。西林龟是中国独有的原生鲑鱼，是独有的。热水一煮，厨房湿巾叭叭一擦，倍儿这么干净。在很久很久以前，你拥有我，我拥有你。在很久很久以前，你离开我，去远东翱翔。我从小呢，在一个深山里边长大，非常的偏远。这个地方呢，给我儿时充满了无限的美好的回忆，没有任何不好的。青山绿水，我父亲呢，每到周末就会带我到河边去钓鱼。后来到初中的时候，我哥哥买了一本著名的音乐杂志，叫《音乐天堂》。我第一次听到《音乐天堂》的时候，我印象特别深，听到的第一首歌就是《波西米亚狂想曲》，然后带给我非常大的震撼。后来呢，就自己学吉他、弹吉他，然后呢唱歌。等我到这个年龄以后，开始自己做巡护员，每年一次，
给自己定下的这个工作目标的时候，我在反思或者是在回忆，我为什么喜欢大自然和音乐。我觉得我们其实都是在追寻年轻或者儿时最美好的记忆。2017年啊，机缘巧合，我们自己做一个户外品牌的时候呢，一个好朋友，我的股东老大哥介绍，我们结识了国际自然动物保护基金会，成为了他一个合作伙伴。至此呢，我们开始赞助中国6个濒危野生动物保护站，其中最让我感慨的是张掖雪豹的保护站的一个巡护员，他只有22岁当时。然后当时我就问他，我说你这么年轻在这干这工作，你愿意吗？他说我愿意。然后我就特好奇，我说为什么呀？他说我没有为什么，我只是单纯的觉得他不应该受到这样不公正的待遇，人类对他不公正的待遇，我们应该保护他。所以呢，我们从17年开始，我的整个工作和生活都围绕着濒危野生动物和大自然保护和这些相关的事情吧。也希望大家呀，对这些濒危的脆弱的生灵啊，多一些关注，多一些保护，以便于让我们生活得更好一些。